我老公就是他很要每天打电话的，是吧？好甜蜜啊。哎呀，有的时候就会你很忙的时候，或者你的 focus 都在你的工作上，你就没有时间接电话。对，然后他就会打到我身边人，大家就知道这个电话并不是找他们的。就是真要化妆的时候，我会叫我大女儿帮我化啊。真的，他很喜欢，他很当初章子怡和汪峰结婚时让不少人都惊掉了下巴，两人不论从外形、气质、国际影响力等方面均不是一个水平上的。章子怡在和汪峰在一起之前也有过很多感情经历，无论是章子怡的外籍男友还是后来的撒贝宁，外在条件其实都相当的不错，可惜章子怡最终的归宿却不是这些高富帅，而是三婚的汪峰。当时媒体报道时也都是用的章子怡下嫁汪峰一词。在最开始两人公布恋情的时候，网友们仅仅以为两人只是谈恋爱玩玩，可是后来汪峰却为章子怡准备了声势浩大的求婚场景，章子怡也接受了汪峰真诚的求婚，两人很快就走进了婚姻的殿堂。章子怡确实有很丰富的恋爱史，从国内到国外，从歌手到主持人，从亿万富翁到毛头小子，但是不难看出每一段恋爱章子怡都付出了100%的努力。就算是那句话所说，我没有办法确定未来生活，但是我知道当爱情到来的时候我要迎上去，其实这也是一种很好的生活态度，不囿于一处，所以祸福相依。错过了豪门的章子怡遇到了他的命中注定汪峰。我们的相遇是一个漫长的相遇，我认识他的时候我已经35岁了，我觉得我们的相遇没有在更年轻的时候碰到，但是这个相遇的分量是很重，你一定要珍惜他，爱护他，你才会在后面的人生旅途中享受这一份迟来的相遇。汪峰认识章子怡时是章子怡最混蛋的时候，而章子怡也让汪峰尝了什么叫做恋爱的苦。汪峰说恋爱半年他就爆发了，耍性子、闹脾气、拉黑、不回消息，我一个大男人都被他气哭了。很难相信曾经叱咤歌坛的汪峰竟然会败在章子怡手下，网友都忍不住调侃，果真所有人都有一个属于他的围城。不过面对章子怡，汪峰是自卑的，曾经的三段恋情让他在章子怡的面前时常抬不起头，每次谈话他更会刻意的回避这些话题。但是章子怡似乎早已了解了这些情况，面对捧着一颗心来的汪峰，章子怡也毫无保留地将自己的心给了他。网友说其实他们两个的结合很赞，情场老手，胜利会师。章子怡嫁给汪峰以后一直将汪峰和前妻葛慧杰的女儿小苹果视为己出，她在综艺我是演员中也公开说过，我的大女儿并不是我的亲生女儿，她从小就缺少很多的母爱，但是我非常的幸运能够做她的母亲，我会把我所有的爱都给她，甚至会超过我的亲生女儿。然后这张就是我们最近的生日的时候。说人生刚过半场，这下半场的往后余生，我只愿眼中有景，心中有爱，身边有你。哎呀，我呢，最后一句话是一定能做到的，身边有你。结婚之后，两人也经常在媒体面前撒狗粮。近日，汪峰在接受某采访的时候，也表达了自己的爱意。新专辑的《简单的爱》和《没时间干》都是为了章子怡而写，虽然有不少争议，但是都是真情实感。当被媒体问及为何会娶章子怡时，汪峰毫无犹豫地回答，她是世界上最美的女人，也是我认识的最干净的一个，她有脾气，够大牌，在娱乐圈打滚多年没人敢前，这就是她的本事。可以听出来汪峰对章子怡是真心喜欢，这句话里满满的爱意。对此很多网友都表示不赞同，说爱章子怡我们不意见，但说是娱乐圈中最干净的女星我们就呵呵了。甚至有网友放出这样一组照片，从照片中可以看出章子怡的经历也是蛮丰富的，尤其沙滩上与外国男友不雅照可以说是轰动一时了。不过话说回来，普通人都可以谈几次恋爱，女性还不能有几次恋爱经历吗？对此你怎么看呢？很少有人真正的了解，当然也确实不太可能能了解，它是一个特别简单，和我也是一样，就是很直接，而且在我看来最最难得的是他是一个经历了很多事情依然能保持内心真挚和单纯的那一面的一个女人，而且她善良。